逆文方轻松，我是陈怡珍。今天我非常非常高兴，请到我们录音室的呢，是一位新朋友，但是鼎鼎大名的阿美族画家尤媳妇。Hello， 杰妮姐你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美族艺术家尤媳妇。好棒，来，如林，这是我的共同主持人哦。你为什么想到要邀请尤媳妇来上我节目，害我这么兴奋？其实我早些年就已经有看到就是老师的一些报道、一些作品、还有一些故事，就觉得哇，这画风就是很强烈，然后很有台湾的感觉。然后到今年我父亲正好去花莲旅游，然后有到老师的那个部落皇后咖啡店，那在里面跟老师一起画画，那我就觉得哇，原来老师是这么亲民，然后这么是推广，让所有的普通人、一般人都能够拿起画笔去画自己的内心。那我就觉得一定要找机会邀请老师来。不过老师都住在爱丁堡，一半的时间在爱丁堡，一半的时间在台湾，所以终于盼着盼着，老师回来台湾，而且也来到我们节目。我真的很兴奋，你知道为什么哈？因为我们是初见面，但是呢，我在YouTube 上面呢看到你有两度在 TEDx 演讲哦，然后呢看到你的节目就是国家地理杂志社拍摄的，你是最佳金钟奖最佳主持人，对不对？科学什么类的啊、哦？人文科学类的，然后你讲的是南岛起源是那。当然我也看了你一些画啊，就是在画面上，那就觉得这个人跟每一个人真的很不一样，跟我所有访问过的人哈。那其实哈，我这节目已经14年了。哇、wow. ！那前面10年呢，是我跟贾勋老师共同主持，是。然后我现在呢，就是有几个共同主持人啊、哦，像如林啊、陈映春啊，或者是叶兴威等等。那我要讲的是说，为什么我这么多年来不放弃啊、哦，就是还愿意继续主持这个节目？当然，听众朋友给我很多的鼓励哈、哦。但最主要是我可以经由这个节目认识好多新的朋友，而且呢，大家来了就好像可以很放轻松的谈话，是太棒了，所以很高兴有你来到我们放轻松的节目啊。那当然，我就初相识嘛，也还是有很多问题想要请教你哦。那首先呢，你是怎么变成一位画家的？因为最初你好像是原住民歌喉都很好，你好像是想当音乐家、歌唱家。是，5岁的时候我就知道我要做什么，我想要成为一个歌手。因为呢，唱歌是我的梦想，而且我有这样的天分。那可是呢，这条路走的不是很顺遂。那有些人呢，他们是有这个天分啊、他们有这个运气，他们就一路顺遂。那有些人呢是有这个天分，但是没有这个运气。不管他怎么努力都没有用。我刚好就是属于那个第二种的人。那我曾经在北部我参加了歌唱比赛也录音终于取出了唱片，可是呢每一次我的梦想几乎要达到的时候呢，就会发生事情就不了了之了。那连续3次都是这个样子。所以呢我就带着伤心的心情，我离开了台湾，就到异地爱丁堡去散心。为什么选择爱丁堡？好奇怪哦，一般人就是去美国啊、日本啊什么比较近一点的地方。是这样子的，大概是在2000年那个时候，我们还不是用 WhatsApp， 是也没有用 Line， 也没有用其他的，我们都是用电子就是信箱互相联络。那我有个英国朋友说，他住在爱丁堡，他说你最近好不好啊？我说我过得非常的不好。他问我为什么，我就把所有的我追求音乐梦想受挫的这个来龙去脉告诉他。他只简短跟我说一句话，说这样子好了。你在台湾好像不快乐，那你要不要来爱丁堡来看一看爱丁堡国际艺术节？哇，顺便来散散心。等你好一点的时候，你再回去台湾再继续努力。这朋友真好，英国人啊。对，苏格兰人。哦，苏格兰人。对对，那个时候呢，我本来想也好，
过去三三星，那个时候呢，我就去参加爱丁堡国际艺术节，结果不得了，我爱上了那个城市，不单单是艺术人文荟萃的一个地方，而且那里的建筑非常非常的美，你看像哈利波特拍片的现场，魔戒拍片的现场，它几乎就是英国古装电影的场景，就它是一个很古老的，非常非常美丽，很冷没错，但是的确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那我就告诉我自己，既然台湾我再怎么努力都没有用，那倒不如我来这边重新开始好了。所以呢，我才这样子从台湾我就只身的到英国去一待，就待了二十几年，一直到现在二十几年在。所以爱丁堡的生活到底是怎么样的？因为我们一般人可能对英国伦敦什么，像如林在伦敦住了几年嘛，就是比较熟悉一点。可是我们在苏格兰或者是尤其是爱丁堡，当然对我来说那是一个 financial city， 你知道吗？是一个管理财务的地方，因为它有寡妇基金，是非常富有的一个地方哦，就很奇怪。所以我听说你在爱丁堡待了那么多年，应该那里的华侨不多吧？不多，特别又是在偏冷的地方，因为亚洲人还是希望可以在比较温暖的地方。是。那个地方虽然冷归冷华侨不多，但是我想既然进入到另外一个世界，那我就放下重新归零。那既然进入到就是入境随俗，那既然我选择要重新开始，我就尽量融入在这个环境。那我一直觉得很多人都说，你为什么要选择住那么冷的爱丁堡，食物又这么难吃，都是冷的东西是吗？对，都不好吃。酒不错了。可是我对酒不错。可是我告诉他们，请问你们真正去过了吗？他们说没有，所以我就常常告诉他们说，不要从别人的口中去认识一个人，还有一个地方。只要有爱，对，只要有朋友，只要有这个情感的联系，不管在哪里都可以是家了。真的，说的真好。一到爱丁堡你就爱上了这个地方，想要在这边留下来。可是总是有经济上的问题啊。那你到了爱丁堡，你是怎么样，就是能够在那边常住这么久呢？一定是需要去赚钱，或者是对，你们跟我分享一下。你讲的没有错，英国人是说，如果客人在你的家超过三天之后，他就会像鱼一样发臭。刚开始的时候。刚开始的时候呢，当然是有朋友接济，那可是总不能依靠朋友会打扰人家，所以我就开始在想，我是不是要出去找工作？可是华人在欧洲的地方，我想你待过，要找工作不好找，除非你规定很多，对，规定很多。那所以呢，我就选择了比较简单的，只有两个工作在爱丁堡比较好找华人第一个是在餐厅，可是我又不愿意在餐厅里面工作，因为我的手有富贵手。不能碰洗洁精。那刚好朋友呢有开一个就是油漆公司，他需要一些临时工，那而且不用朝九晚五，时间可以很弹性，又可以献礼。所以呢，我就选择当一个油漆工。现在慢慢接近绘画了啊，因为你原来要唱歌嘛。我本来要唱歌。那什么让你决定要变成画家？然后是从油漆开始吗？你问得好。这在那个三年，其实我得了忧郁症，我也得了酗酒，因为呢，我追求音乐的这条路走得不顺遂。当人在不顺遂的时候，其实有时候会借酒消愁。是。再加上因为我离家又这么遥远，又英国的气候的确以亚洲人来讲需要一点时间去适应，所以那个三年我得了忧郁症，也酗酒。那个三年我就像行尸走肉一样，因为在人在不得志的时候，其实是在读起来的。那我有的时候漆到一半的时候，我就会坐在地上掉眼泪。我曾经想要追逐我的音乐梦想不成功，但是现在我流落到异地做这么卑微的工作，我对自己自怨自艾。那可是呢，我不晓得那个三年其实是要奠定我后面成为画家的基础。姐姐你听听看嘛，油漆工跟画家是不是都要用到笔刷？是啊，我刚刚就有突然灵感说都是这样在墙上刷的。是不是要用到颜色？后来呢，我才发现其实我在当油漆工其实是要奠定我后面成为画家的基础。我漆这个油漆其实是在奠定我在笔刷的这个笔韵，然后用这个油漆的颜色，其实在训练我对色彩的敏锐度。我那个时候不知道，可是现在我懂了。那后来呢？
我是2000年过去，2000年，2003年那个时候呢，我的朋友告诉我说，Jamie， 我的英文名字是 Jamie，他跟我说我们要到希腊去旅行，刚好 EGJ 空中巴士有8000块来回的这个飞机票，你要不要去？然后因为那个3年我其他的国家都没有去，突然有这个机会，我想说好啊，而且我对希腊的那些古典的一些建筑比如说他帕德嫩神庙，还有很美的那个小岛，梦幻小岛叫 Santorini， 三多里尼，那个蓝顶白墙，哇，我一听到是希腊，我开心的要命，又这么便宜，所以呢我就跟着他们去。那天晚上呢，我们在民宿阿妈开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民宿店，因为我们那天找不到任何的饭店，那阿妈呢她是唯一我们找到的可以住在的那个地方，是在顶楼，顶楼加盖的，你可以想象5、6个朋友，我们大家都打地铺挤在一起。那天晚上凌晨大概3点半4点的时候，我做了一个很特别的异梦。那英文叫做 supernatural experience，超自然经验，就是跟你本人的日常生活什么都无关，对，就忽然从天而来的。对，但是我在梦里面，我梦见3位蓝色的天使，这么大只，蓝色的，希腊的哦，因为是蓝色的，而且用英文跟我说话，就说Hey Jamie， is the time。Time to paint， 时候到了，要画画了。就撩起我的手，教我怎么使用笔刷，教我怎么使用颜色。瞬间，那个白色的墙壁像这样子，就出现了蓝色、绿色、紫色的河流，很像姐姐现在身上穿的这个蓝色、绿色、紫色的河流，流淌在那个墙壁上，而且是会流动的颜色的河。我那时候看了好。我觉得哇，我怎么这么漂亮的颜色，看得这么清楚。对，那梦中的时候呢，我把眼睛打开的时候，颜色还在，而且天使还在，就是左上角，是民宿房间里面，是民宿的房间。我那时候觉得很奇妙，可是因为我很惊讶，我看得到，可是我身体没有办法动弹，嘴巴也没有办法说，有点像被压床，就梦魇，有点被压床。可是那个是天使，我很难去解释这个经验，因为特别是西方人常常是说你不要跟别人讲这个怪力乱神，因为他们重视所谓的科学的根据。对，那个时候因为我很想要叫一起来的朋友可以看，但可是那个时候无法动弹。等到我终于可以动弹的时候，可以说话的时候呢，天使跟颜色就1/1秒，咻，瞬间就消失在那个墙壁上。那个时候我很难去跟别人解释，所以这件事情呢过了之后呢，我就继续旅行。但是我回到爱丁堡之后，有一天我突然想要画画了。所以那个时候我手痒了，不是富贵手，我是想要画。后来呢，我刚开始我画了一些动物啦、花啦。一些树啦，或是我眼睛垂手可以看得到的水果啦，静物画。后来呢，我开始对人体画有兴趣，我非常非常喜欢看米开朗基罗的作品，因为人体的线条，还有他的面部的表情，我觉得是最难的，但是也最吸引我。所以呢，有一个东欧的一个画家叫做兰毕加，他是1930年代 Art Deco 时代装置美学这种 Art Deco 时代非常有名的一个东欧的画家，他逃到美国去，他画的呢也跟米开朗基罗一样，都是画一些美丽的人体。所以我觉得，我要模仿他的作品来练习看看。一般来讲，画画都要画经纬线。那个时候我连经纬线，因为我是野生的，无师自通的，我就透过那个梦境，所以呢，我就拿着那个范本呢，我就开始画。画。因为我是油漆工，画的都是大面，都是大面积，所以我大概画了100-200号，大概这么大。那个是临摹的那个作品。当我完成的时候呢，我吓一跳，因为相似度完成度是99%以上。刚好房东经过，然后就跟我说：“Jamie，我没想到你会画画。”我说没有啊，我是随便画的，因为我那时候空闲的时间也很多。是你生平第一幅画，生平第一件作品就画裸体画。我希望有机会可以给 Jenny 姐看一下。还在吗？还在，现在自己收藏着。然后呢，房东看到就说跟我说：“
这样子好不好？我很喜欢你的作品，我的客厅刚好刚装潢完毕，墙壁上都没有任何一件艺术品，可不可以借给我？画家最喜欢人家的墙空着了，对，所以呢，我就说好啊，那我借给他之后呢，有一天晚上大概9:30-10:00的时候，房东就敲我的门，嘿，杰米，赶快出来，裤子穿一穿，赶快出来，有人要认识，因为男生在自己的房间都是是简单一点嘛，后来就赶快裤子穿一穿就到楼下，后来呢，才发现有很多的房东的客人，我的房东他是苏格兰国家博物馆的财政总裁哦， oh. 他那天晚上呢就办了一个50个人50-60个人的艺文界的 party， 那里面有很多的艺术界的人士，那其中有一位 Steve 我那时候还不晓得他是谁，因为这个 Steve 先生呢。有点秃头，180几公分高，然后笑眯眯的脸，有点像弥勒佛的脸，很可爱。他就跟我说：“哎，请问，听说墙壁上这件作品裸女画是你画的？”我说：“是啊。”我说：“怎么了？”他是说：“请问你还有画其他的作品吗？”我说：“有啊。”他说：“在哪里？”我说：“在我的房间。”所以他就跟着我到阁楼去，因为阁楼比较便宜一点。然后呢，一进门的时候就看见我这十几件作品有在。地上还有在墙壁上，他就跟我说：“你等我一下，我打一个电话。”2分钟之后，他就跑过来跟我说：“你好，我是爱丁堡国际艺术节的策展人，我最近正在办10人的联展，我觉得你的作品非常有潜力。”我说：“可是我先跟你说，我不是科班出身，我也没有学过画，我只是突然手痒在家随便练习画的作品。”他说：“这样子就好了，我们就是要这种，这种他们希望就是野生的，没有框架的。而且他说了一句话，就是说我在你身上看到一个潜力，而且我看好你。我是说你确定？”因为爱丁堡国际艺术节，那是全世界声誉很高的一个艺术节，很多艺术家都希望可以挤进去。那我的作品却是在不小心借给房东。我跟你讲，我觉得这个一路听来哈，你学画走上画家的，好像是神机哎，就说从你梦到天使叫你画画，对，而且是跑到希腊去做的梦，就在希腊哦，然后回到爱丁堡开始了你的。绘画的生涯，然后这么神奇的碰到就是那个主办单位伯乐真的，然后一夕之间，而且你从来没有别人教过你画，你也没有去挨家挨户的敲门说有，后面我还去挨家挨户好，但是你就一下子就跃上了这个国际很重要的一个绘画展，艺术殿堂是这样子。那个时候呢，他就说下个礼拜我们有这个联展，每个人要缴3件作品，10个艺术家就是30件作品。后来我就乖乖的缴了3件作品。那半个小时之后 ，Steve 那个策展人就跑过来跟我说：“嘿 ，Jamie， 赶快过来。”他就把我带到我的作品旁边，然后旁边我就看到一个红点。哦，卖出去了。我那时候还不知道红点代表什么意思。你看我那时候很土，因为都是新人嘛。我说我。不了解是什么意思，他说：“恭喜你，已经卖出了第一幅作品。”对，卖出了第一件作品，而且我是半个小时以内第一个把作品卖出去的。那我很好奇的是，我看过你几幅画，非常喜欢哦。其中有一个就叫“笑两个”，哦，就是说一般人都说：“哎，你笑一个，笑一个。”可是你叫人家笑两个，那是一幅阿美族的少女，然后笑得真的很开心，非常的明亮艳丽，有一种就是原住民的。风格开始出现，人物也是原住民哦，是。然后还有一幅，我就怎么那么好笑，是吧？什么事这么好笑？哇，嘴巴张的就很像你个人你这个人，我今天第一次看说，你就是老是笑得那么大，我是大太阳，很开心。对，你是大太阳，你是不是狮子座的？然后呢，再过来也看过你有一组，算是比较含蓄一点吧，叫满足，也是带着微笑。那我就感觉到你的画风。好像我相信跟你在爱丁堡画的裸体画可能不太一样，完全不一样的，是吧？那如琳会不会很好奇？对啊，老师的绘画的主题是怎么样慢慢的转变？因为一开始你是为了逃离家乡，是可能心里对家乡是有一点不开心、不满意的。那到现在，其实你也在部落这边有经营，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
我的作品呢，在2010年之前呢，画的都是西画。我曾经帮人家画很多的宠物，所以我是帮人家画的宠物肖像的起家的。那因为为了要糊口嘛，大家有订单我就接嘛。后来2010年我回来台湾的时候，透过胡德夫老师的引荐，我认识了严长寿先生。然后严先生跟我说：“刘师傅，你不要再画西画了。”因为那个不是你，不是西方人，我鼓励你回到部落的根部，重新学习去画你自己的文化，这样子才会有情感，有情感的东西才有温度，有温度的东西才可以感动人，才美。那个时候呢，点醒了我，所以我花了半年的时间回到部落去做田野调查，也重新认识我自己。所以呢，2010年我就毅然决然的把我的西画的风格，变成现在的原住民当代艺术，又在那一年把我的名字艺名从 Jamie。就变成现在的尤西夫，尤西夫就是我的阿美族的名字啊。对，所以呢，严先生对我来讲是一个就是改变我的画风，甚至是另外一个非常非常，就是第二批天使，第二批天使。所以因为他的提点，所以呢，我开始找到我自己艺术的 DNA。那也现在透过这个原住民的当代艺术，再把台湾的在地文化推向国际。我觉得严先生真的很有思想啊，他希望就是这么好的画家回到自己的根本。对，可能也看到你自己内心的渴求吧，哈，回到自己的原地，然后接受自己的家乡，接受真正的自己。对，然后所以画出来的画就变得非常有你个人的风格。我记得你讲过一句话就是说我从来不要低调啊！你为什么会这样？你绝对不低调哈！来，你讲一下为什么会这样。阿美族的个性跟西班牙人一样哦，我们是很吵、很外放，但是我们里面跟外面都表里如一。所以我喜欢这种大辣辣的个性，因为至少我们可以真诚的做自己。我觉得真诚的做自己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很多的时候我们都活在别人的期待，或是害怕别人的批评，对，或是从别人的眼光就是压抑自己。我觉得这个会久了之后真的会生病。对，所以呢我的作品也是一样，反映在我的作品是我的颜色上面。其实我想姐姐，你对艺术的收藏，还有各位对艺术的认识，我想很清楚，就是所有的艺术作品其实都是从艺术家的内在的灵魂释放出来的。是，你看哦，他的画如何，那个人的内在就是那个状况这个假不了。对，所以呢，我的里面本来就是不低调的，所以也反映到颜色上面。我觉得很棒，就是非常爽朗哦，非常明亮，然后也非常果决哦。然后这个我想画家最重要的真的就是找到真实的自己，然后展现出自己的风格嘛，哈。那我觉得可能你就是做到了，然后我看过你一些访问哦，你好像很想要建立阿美族或者是台湾的原住民的自信心。是的，那我记得你也最早说人家因为你的肤色一看就知道你是原住民，或者就你觉得自卑。是，但现在我都听到你告诉人家说我的肤色全身都是 honey brown 哦，那个是蜂蜜焦糖色。对，蜂蜜焦糖色，你很以此为自豪哦。是，那请问你现在做什么样的一些事情，希望帮助你的族人或者台湾人能够建立这样子的自信？我一直觉得台湾是一个多元族群的一个岛国，可是很可惜，就是在多元族群的彼此的欣赏跟认识很缺乏，我们还有需要很大的空间。所以呢，我一直很想要做一件事情，我想要成为那个 bridge， 那个桥梁。对，就是部落跟外面世界的这个桥梁。因为有很多的误解是因为不认识，有了了解之后就会带下尊重。对，所以呢，现在我回来除了回部落去做地方创生之外，我也吸引邀请社会大众可以来到部落，认识部落的文化，然后来干嘛呢？不只是欣赏那些美丽的稻田，还有一些好山好水，甚至我带他们到部落画画，把眼前所看到的这些台湾最美最美的景呢画下来，画完让环境来疗愈，
台湾真的其实真的很美，只是大家的眼睛一直在去看外面。其实疫情期间看起来是一个灾难，其实也是给我们一个时间好好认识台湾这块土地美好的时候。对，所以呢，我希望透过绘画的这个课程，把大家引领到部落，然后呢，也透过跟大自然的洗礼之后呢，可以把台湾的美画出来。真好，你说的部落是在花莲，花莲玉里的马太林部落。马太林部落，对，那是一个阿美族的部落，90%都是阿美族人。阿美族其实是台湾最多人口的原住民。是的，是的。那你在那边是有定期的开办一些画室吗？因为你还是有一半的时间在国外啊，跑来跑去，都去好多地方哦。其实我就像候鸟一样嘛，当英国要开始要冷的时候，我就飞过来；台湾开始要热的时候，我就飞过去，就是候鸟型的。Okay, 我在那个地方呢，就是我把我的艺廊呢带到部落去。朱平先生也又是另外一个天使，他说：“尤媳妇啊。”我在脸书上看到你一天到晚在世界上跑来跑去，因为其实旅行对我来讲是一种学习，因为我所有的艺术的养分都是透过旅行的建筑啦、人文啦去吸收，因为我的学校就在外面，我就是用这个来补课，野生学习法。他跟我说，我看到你一天到晚在旅行，有一天你玩累，你一定要回到部落，把你在外面吸收到的养分呢带回部落，不是要去取代部落原来的产业，而是创造新的品项去丰富部落。我一直在想，我可以做什么？我又不会种田。我突然想，也许我可以在那边开一个咖啡馆，然后呢，楼上有一个小小的画室，然后呢，我们再弄一个民宿，然后我们制造工作机会给部落的年轻人跟待业妇女。那没想到这个梦想，很勇敢的做梦，结果我们一做已经做了4年了。我们现在也因为有了这个咖啡馆，有这个小小的美术馆，我们成为193县最亮的一个景点。Wow. 然后很多的媒体网红，还有很多的观光客，都会到那个地方。也因为这个样子，我们帮部落的小农行销到了，因为他们很会种东西，不会卖东西，各种水果，各种。对，小米啦，然后呢，我也因为这样子，我们制造了部落待业妇女的工作机会，青少年的复苏了起来。你说的我好想去哦。你不是也是双城的吗？既然都来花莲了，花莲哦，欢迎姐姐来花莲。好啊，我去一定去跟你找你啊。好，那因为那个花莲其实很大，那从北到南很长哦，那玉里是在比较南嘛，中间比较南，比较靠近台东那一边。对，对你刚刚在讲，你很喜欢讲自己是野生的，我突然想到达文西哦，他也是不上学的，然后都是在那个山野里头自己学习，所以其实大自然就是我们最好的教室啊，没错。然后，但是很重要的是你要会做梦，不管是这个神机的梦，还是你心里想要达成的梦想。你看，你一个是神奇是你，让你画画做，你真的走上这条路。然后你敢做梦啊，梦到说你要做一个咖啡馆什么，你就去实践了，有行动力，帮助了这么多人，这是一个社会企业。你的这个那个咖啡馆叫什么名字？部落皇后艺术咖啡馆。哦，我们只要去Google 一下就可以找到了。你知道为什么叫部落皇后艺术咖啡吗？对，为什么叫部落皇后？阿美族我们是母系社会，妈妈最大，所以每一个妈妈在部落在家里面都是皇后。皇后哦，所以如林我们俩也是皇后。来，你再问一下。其实老师除了在部落，除了画画以外，谈到追寻自我嘛。最近你也主持了一个节目叫做南岛起源，也是在重新寻找自我，稍微，而且这个节目还获得了金钟奖。你们稍微介绍一下当初是怎么样接受这个主持人的那个挑战。有一次国家地理频道的制作单位，还有意大利导演，还有他们的制作人，还有德国的那个摄影师莎莎，他们也跟我约，他说：“尤媳妇，我们对台湾的原住民文化艺术不认识，所以希望透过你这边可以认识。”我说：“好啊。”那刚开始我以为只是聊一聊，那结果就发现，奇怪，那个杯子后面怎么会有一闪一闪的？那时候我不晓得他们是连线到美国去，我不晓得我是被限制，我是被限制，我是被那个叫设计的，就我不晓得这是 interview 的，因为后来我发现他们很聪明，他们希望我在最放松的状态跟他们聊天，结果聊了之后，他们是说。
美国那边很喜欢主持棒就是你的，所以我就是莫名其妙主持棒就掉在我前面。不过这也要有一个条件，第一个你很会谈，第二个真的你的英文非常好，非常流利，所以可以去做这种国际性的节目。那刚刚老师有稍微提到说，接到了这个南岛起源的这个主持人的棒子，而且第一次主持就拿到了金钟奖，希望各位听众朋友可以自己去网络上面查南岛起源上去看，非常好看。那想问老师，会不会有主持人的那个麦克风椅？接下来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节目啊？其实已经在进行了。哦，你看，果然有呢。而且还是国际大品牌，所以我是觉得，当机会来的时候呢，我们唯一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掌握，然后 do your best。然后因为我想今天有一点点小小的成绩，是因为我愿意尝试不同新的领域，很勇敢的去做梦，是。然后甚至当梦机会来的时候，我就很努力的去试试看。我喜欢冒险。那是什么新节目呢？目前还不能说。他品牌，然后不能说。但是跟台湾的文化艺术有绝对的关系，希望可以把台湾的在地的艺术跟文化之美向国际推销。这很重要。电视的，可能是电视的节目。那老师另外在线上。网络上也有一个新的课程，叫尤西夫的风采会教室。对，现在也在进行中。没错，这个是由我们的合作的厂牌，还有一个平台叫做 Sense Hour 闪时间。我很喜欢跟他们一起合作，因为一大堆有梦想的年轻人，对台湾有情感的年轻人，他们希望可以把台湾的美向大家介绍之外，同时也可以通过美大家可以改善自己的生活品质。我们有一个线上的绘画课。叫做尤西夫的风采会教室，风采会，疯狂的疯，对，疯狂的疯。因为呢，我希望在这个绘画课程让大家放下所有过去在学校的那些限制，因为我是野生的画家嘛，我希望大家可以毫无限制，就像一个野孩子一样，快乐的使用颜色。因为很多人害怕画画，是认为自己可能画得不像，其实画得像不像，我们看照片就好了。其实过程。开不开心，玩得好不好玩？因为你开始放松、开始开心的时候，作品一定就开始变得很活了。对，因为很多人就是说谁说苹果一定是要就是红色？就是在我的里面，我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有学员可以有更多的想象力。蓝色的苹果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黑色的苹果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发挥你的想象力，透过这个课程，我们可以自由的像小孩子一样，去随心所欲的，那达到所谓的这个内在的释放，压力的释放，甚至可以培养自己的所谓的创造力。但是我有一点好奇哦，那你如果是在线上这样子教，因为不是当场嘛，所以你是怎么示范画给人家，还是说，哎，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可以有互动吗？有我们从第一堂到最后一堂，我们都有循序渐进的去规划。那比如说第一堂，我们先认识笔刷。先认识颜料，然后呢，再告诉大家，上素描画画的时候一定要开始素描，素描的我们的颜色的拿捏，大概，比如说不能画得太重，你画得太重的时候就不好擦嘛。那后面的颜色的运用，那比如说浓稠度大概要怎么配，然后大概要怎么掌握。好，然后我了解了。我为什么这么问是，因为你一再强调你是野生画家嘛，所以我就想，那野生画家要怎么样教人家做画？原来你还是有一套系统的。所以上完你的课以后，其实就不是野生画家，他是尤西夫派的画家。优派，优派，优秀了啊！不过就是画画还是，其实它还是有一定的步骤。那我把这些基础的步骤教给大家之后，其实后面想要画什么，或是想要用什么颜色。让大家自由。老师有讲过，画画是一件很自由的事情。对对，这就是优派的一个主轴。对对，而且画画的时候呢，重要的不是你画的像不像，是这个过程，你开不开心。我喜欢这个讲法，你开不开心？你想想看哦，你的故事其实真的很励志，就是你有忧郁症，三年都这么的不得意，靠朋友接济。对，但是你用画画来。开解自己，对不对？展现自己，然后到机会来的时候，忽然间，就有人看上你的画了。你当初画画并没有这个目标，说我要画好，我要把它卖出去。但是在那里，
就得到知音人的赏识了。我觉得这一切都是恩典，我自己觉得运气很好。当然现在有了一点点成就，那我也希望回馈滋养我的部落还有台湾。所以现在每一年半年的时间会回来台湾，希望透过艺术跟文化可以成为一个给的人。给的人就是艺术家能为人们带来什么，就是艺术改变了你，然后你希望现在希望用艺术改变我们这个环境，台湾这块土地。很多人说艺术可以带给人什么，你问得很好。艺术呢其实是可以改变一般人我们的可以让陶冶我们的心情之外，也可以提升我们的生活的品质。当我们对美的事物开始有感觉的时候，比如说桌上开始有一个杯子，杯子旁边再摆一个桌布，然后再摆就是一盆花，这个环这个斗是开始产生了奇妙的变化。所以环境开始变美了之后，我们生活的居住品质就提高。那接着我们从个人再影响到整个社会。台湾曾经是一个很美的一个岛国，是谁把它弄丑了？对，所以我们要在学校里面再把这个美术课程给补回来。我想这可以给我们台湾的年轻艺术家很多的启发啊，就是你要勇敢做梦，你要敢于走出去，你不要总是先想着说我去到那里要去拿打工赚钱啊，那给自己机会。是的，今天非常高兴认识了尤喜夫，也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把这么好这么优秀的一位台湾阿美族的画家呢介绍给大家，让我们大家一起为台湾的美而尽心尽力。谢谢你。谢谢杰玲姐。谢谢大家。一文放轻松，我是陈一真，今天真的是非常非常高兴访问到这位充满了活力充满了热情绝不低调的阿美族画家尤喜夫。那我是第一次跟他见面，好像一见如故，因为呢我也住在花莲一段时间，他呢目前是在花莲玉里有一个在部落他出生的地方呢有一个咖啡厅，然后有一个画室，然后他让当地的部落青年能够学习绘画，然后也许因为他的国际背景呢可以把这些台湾的画家也带到国际去。那我觉得他在做的一件事情啊就很像是社会企业啊，带动当地部落的经济以及知名度啊。目前他的那个部落皇后咖啡厅啊已经是我们东海岸线上一个非常重要的景点，很多人都去拜访过。那尤喜夫这个人给我的感觉就是充满了热情，然后笑起来那么的开朗。那他的话呢我也是很喜欢，因为非常的明亮爽朗，但是他的那个色彩丰富可是又有层次，让你觉得看了就开心啊，然后放在那儿不会碍眼，因为有时候你如果色彩太浓烈呢，有时候你看久了会眼睛疲乏，但他的话绝对不是这样。鼓励各位观众朋友，你可以上 YouTube 去搜寻尤喜夫，那听听他的演讲，看看他主持的节目《南岛起源》，那也同时可以看到几幅他的画在画面里头。希望大家喜欢，我非常喜欢这位阿美族的画家尤喜夫。我们下个礼拜再见，谢谢。